川，海纳百川，在我们国内朝野和解共生。依惯例，首都质询先送礼，民进党立委王世坚这回特地准备对联，提醒阁揆团队广纳谏言，福隆王先礼后兵。他不能说了干净的和以后，讲了一大堆以后，拍拍屁股说啊，这是他个人的立场，所以能不能约束他，不要再做核能的自走炮了。面对阁揆罕见撂重话，正是要提醒自家阁员清楚自己角色。五二零上任才满一个月，但如今却传出与党团之间有隔阂。传出日前绿营针对财化法的内部会议，总召柯建铭就曾对金管会主委彭金龙震撼教育。席间直言不认识彭金龙，正因彭金龙的拜会对象都是蓝白立委，柯建铭更做事要将人请出会场。经济部长郭智辉更因对于核电发言成了攻防破口。有立委直言，这届阁员根本是外星人内阁。我跟总召沟通也非常良好，对哈，谢谢。有被赶出去这件事情？没有，我就说我根本，财化法的会议我并没有参加，我想可能是个误会，而且我也不是外星人。谢谢。我们经过了四次跟立委的参叙沟通，我认为双方的了解认识。电价攻防，绿委满腹苦水，但就怕两院之间有裂痕，也有党内立委连忙缓颊，说他的发言会比较容易被这个断章取义，所以我想只是大家在这方面去做一些提醒。对外面临蓝白夹杀，对内还得强化党团沟通，再考验大师兄卓荣泰调和顶耐功力。金星闻综合报道。